脑残，这不是骂人啊，这是一部1988年上映的美国恐怖电影。别看名字十分奇特，但它的内容却是相当的黑暗和血腥，并且用这种血腥和残忍对当时的现实进行了讽刺。咱们今天就来一起看看这部电影吧。脑残的故事开始于一栋老住宅楼，在某天夜晚，神秘的老人带着一包动物大脑返回了家。他和自己的夫人似乎急着将这包大脑喂给什么东西。但等到他们欢喜地将这些大脑盛盘端起之后，他们却发现要喂食的对象消失了。两个老人瞬间好像失了魂一般的大呼小叫，并且在楼里四处搜寻那东西的下落，但是根本没有结果。因此，两个老人陷入了痛苦之中，并且倒地口吐白沫。而与此同时，在他们住处不远的另一处房间里，一个名叫做布莱恩的年轻人突然生了一场病。在病痛的折磨当中，布莱恩突然看见了奇怪的幻象，他一时感觉世界被蓝色的海洋淹没，自己在其中随波逐流；一时又感觉各处闪耀着光芒，似乎黑夜已被驱散，世间充斥着光明，并且这种幻象还带来了布莱恩从未体验过的快乐。不久后，布莱恩在厕所见到了给自己提供这些幻象和快乐的神秘生物，那是一个长得好像蠕虫一般的怪物。他用一口流利的英语向布莱恩搭话，并且告诉他，他以后再也不用做任何事情了，自己会让他过上无忧无虑、快乐无比的生活。为了证明自己所言非虚，那个怪物迅速爬到了布莱恩的身后，并且通过脖子向他的大脑当中注入了一种蓝色的液体。瞬间，布莱恩再次感受到了无上的快乐和幸福，他的身体感觉变得异常敏锐，身边的世界也突然蓬荜生辉，好像一切的事物都有了全新的体验。看着沉入到幻象和快乐之中的布莱恩，那个生物十分满意。他告诉自己的新主人，他会持续并且稳定的给布莱恩提供这种快乐的液体，而他需要的只是带自己出去散个步就行了。布莱恩在这些液体的刺激下变得兴奋无比，同时他的大脑也失去了最基本的判断力。他马上就同意了怪物的请求，并且带着他在城市当中到处探险游玩。很快，昏昏沉沉的布莱恩来到了一个垃圾处理站，外人看来这里死气沉沉、污秽不堪，但在布莱恩的幻象中却感觉这里散发着光芒，到处五光十色，令人心旷神怡。于是他站在了一大堆废品前，不能自已的疯狂大叫，这引起了垃圾场守夜人的注意。他一看这个年轻人疯疯癫癫、语无伦次，要不是个疯子，要不然就是个瘾君子，所以他马上冲过去控制了年轻人。其实也不用控制，因为布莱恩在液体的刺激下根本不知道外界发生了什么。但就在守夜人控制他的同时，附身在布莱恩身上的怪物露出来了自己的真面目。他一反刚才的慈眉善目，那怪物迅速冲到了那个守夜人的脑袋上，并且钻入了他的体内，将他的大脑啃食殆尽。至于布莱恩，他则在一边半梦半醒，丝毫没有发现身边已经多出了一具尸体。那天之后，布莱恩对于那个神秘生物的依赖逐渐加深，他封闭了自我，不再上班，也不再社交，终日将自己和那个怪物锁在屋内，不停地体验着他给自己提供的快乐。而这引起了布莱恩女友的担心，她不明白男友为何突然不再见自己，并且对自己冷漠无比，漠不关心。她怀疑布莱恩有了外遇。于是他的女友芭芭拉就约布莱恩出来吃个饭谈一谈。一开始布莱恩想向女友分享自己的全新体验，但显然那个怪物不想让更多的人知道自己的存在，他在布莱恩的身上撕咬，以对他进行警告。同时一段时间没再摄入蓝色的液体，让布莱恩再次看到了这个世界，而且幻象消失后，布莱恩感觉这个世界丑陋无比，他面前本身可口的美食也变成了令人作呕的大脑。布莱恩无法接受这一切，他马上离开饭店，留下了女友独自一人。接着那个怪物在外面向布莱恩再次注入了蓝色的液体，他享受到了快乐，也变得更加昏沉。就这样，布莱恩跌跌撞撞地走入了一家名叫做地狱的酒吧。这个酒吧的名字也预示着布莱恩正在渐渐堕入地狱之中。在这里，他遇到了一个漂亮的女孩，对方将布莱恩当做了猎业的目标，并且带着布莱恩来到了僻静的机房。他本身想将布莱恩的裤子扒掉，和他云雨一番，但谁知从裤子当中钻出来的却是那个怪物。他直接冲入了女孩的嘴里，并且将她的大脑全部吸食殆尽。随后，他又再次钻回了布莱恩的身上。在怪物的带领下，年轻人跌跌撞撞地返回了公寓。而就在公寓前，布莱恩遇到了那个已经形容枯槁的老人。老人让布莱恩将那个怪物还给自己，
原来经过几日的调查，他终于发现正是布莱恩得到了自己的怪物。他告诉布莱恩，那个怪物的名字叫做埃尔默。这个生物很久之前就来到了人类世界，长久以来它一直被封锁在一个神秘的古代遗迹里，直到多年之后才被人们再度发现。那时是1203年，埃尔默的新主人则是大名鼎鼎的拜占庭皇帝阿列克塞4世。他的枝叶可以为主人提供无上的快乐，但同时他需要大脑，最好是人类的大脑来为自己提供养分。人类的大脑显然会让埃尔默变得更加强大，所以他很快就可以凌驾于自己的主人之上，通过快乐的枝叶控制他们，并让他们为自己所用。最终，埃尔默会将那些宿主的价值利用殆尽，并在最后迅速背叛他们，更换一个新的主人，然后以此循环，不断的控制新的宿主，并在利用完之后再抛弃他们，直到这个老人找到了埃尔默。他同样沉迷于埃尔默的枝叶，但是他发现只要不给埃尔默提供人类的大脑，那么埃尔默就无法强大到背叛自己的主人。他也可以通过动物的大脑持续不断的从埃尔默那里获取枝叶来控制他。可是埃尔默怎么可能一直容许老人凌驾于自己之上呢？所以他逃走了，并且给自己寻找到了新的主人，也就是布莱恩。听到这里，年轻人大惊失色，但是他依然拒绝归还埃尔默。很简单，因为他已经无法离开埃尔默了。他给自己提供的快乐太过简单又太过美好。但为了让埃尔默不控制自己，布莱恩找到了一个旅馆，并且带着埃尔默住了进去。他要求埃尔默告诉自己这一天都发生了什么，为何他的身上总会莫名其妙的出现血迹。而埃尔默根本没有打算隐藏自己的罪行，他马上承认了一切，并且让布莱恩放松。只要他持续不断的给自己提供新鲜的人类大脑，那么自己也会源源不断的给他提供快乐的枝叶。两个人各取所需，这难道不好吗？此时的布莱恩才意识到埃尔默的可怕之处，他马上拒绝，并且告诉埃尔默自己才是主人，他才是控制者，埃尔默应该听从他的命令。但埃尔默听到这些话却充满着不屑，显然这不是他第一次听到如此狂妄的言论了。他马上告诉布莱恩，既然他如此自信，那么就试试好了，看看他能否能离开自己的枝叶。于是布莱恩开始在旅馆里试图戒掉埃尔默，而埃尔默也不离开，就在一边静静地看着他。随着布莱恩体内蓝色枝叶的影响逐渐消失，各种不适的感觉也开始逐渐显现，浑身的疼痛，不断的冒汗，严重时还会口吐白沫，浑身抽搐，甚至出现幻觉。这些痛苦让布莱恩再也无法忍受，他最终跪倒在了埃尔默的脚下，祈求他再度赐给自己蓝色的枝叶。听到这里，埃尔默满意的笑了，他告诉布莱恩没问题，但他需要人类的大脑饱餐一顿。于是为了重新得到那极乐的感觉，布莱恩带着埃尔默去了旅馆的厕所，并且眼看着他杀死了新的受害者。之后布莱恩返回了自己的公寓，打算浑浑噩噩的在快乐当中沉醉下去。但就在这时，他听到自己的女友和他的哥哥返回了公寓。原来他的哥哥早就垂涎于自己的女友了，而布莱恩又一直在冷漠女友，这让他以为布莱恩有了外遇。所以为了报复他，也为了填补内心的空虚，布莱恩的女友最终答应了他的哥哥。他们以为布莱恩不在家，竟然就在布莱恩的隔壁缠绵，那声音能清楚地传入布莱恩的耳朵里。这样的打击让布莱恩彻底跌入了谷底，他将埃尔默放到了脑后，让他再度给自己提供了新鲜的枝叶。那极度的快乐可以让他忘却自己现实的苦难。很快，他再次看到了新的幻象，他夺回了自己的女友。但就在他们缠绵的时候，布莱恩吞噬了女友的大脑。这惊悚的一幕让他越发的察觉自己已经堕入了深渊，这让他明白自己无法再反抗埃尔默，他不能够离开那种快乐，更无法选择埃尔默杀戮的目标，自己已然成为了他的奴隶。但最后的理智让布莱恩来到了隔壁的房间，他告诉了刚在床上云雨过的女友和哥哥，自己已经被某种怪物控制，他无法逃离，更无法保证他们的安全，现在他们最好都离自己远一点。然后布莱恩就头也不回地离开了家。但他说的这些话没头没尾，反而起到了反作用。他的女朋友芭芭拉觉得布莱恩肯定遇到了什么事情，而且看样子他也没有外遇，那么自己这个时候怎么能够抛弃他呢？因此他就追着布莱恩跑出来了。但是埃尔默对布莱恩的掌控已然越来越深，他已经可以夺取布莱恩身体的控制权了。所以在芭芭拉和布莱恩登上地铁之后，对方就杀死了他，并且吸干了他的大脑。至于布莱恩，他则被埃尔默带回了公寓，而且他又遇到了影片一开始的那对老夫妇。
显然他们也不想轻易的失去埃尔默，两个人拿着枪逼迫布莱恩交出埃尔默。显然在枪的威胁之下，布莱恩也没什么选择，他只能眼看着老夫妇抢走了埃尔默。但是埃尔默已经抛弃他们了，他可不想再回去天天吃动物的大脑，因此埃尔默果断发动攻击，将老夫妇两人全部杀死，并且还打算吸掉他们的大脑保护。但就在这时，布莱恩的毒瘾发作了。他祈求埃尔默先给自己来上一针，埃尔默一看他那个痛苦的样子，也没拒绝，毕竟他被控制的越深，对自己也就越有利，所以他就答应了要求，并且爬到了布莱恩的脖子上。但就在这时，倒在地上还有一口气的那个老人突然冲了过来，他趁着埃尔默正在释放汁液没有反抗能力的时候，直接抓住了他，并且顺势将他体内的汁液全部挤了出去。最后，埃尔默倒在地上，失去了生气，老人也因为伤势过重而死亡。至于布莱恩，埃尔默大量的汁液渗入了他的大脑，他的脑子开始发胀，并且鼓起了大包。为了释放压力，布莱恩拾起了地上的枪，然后朝着自己的脑袋开了一枪。不久后，警察们发现了布莱恩，他的脑袋上破了一个大洞，洞里则散发着奇异的光芒和电流。到这里，电影结束了。脑残这部影片是上世纪70、80年代兴起的迷幻剂类型的恐怖片的代表作。这些影片中的主角往往都会陷入某种怪异离奇的幻象之中，并在这幻象当中走向崩溃，最终迎接悲剧。正如影片当中的男主布莱恩一样。大家也知道，恐怖电影其实就是对现实扭曲和病态的呈现，而迷幻这种类型的兴起，其实反映着上世纪欧美在左派思潮下所形成的垮掉的一代年轻人，他们中的不少人都堕入了毒品滥用的深渊之中。脑残这部恐怖片正是这种现象最疯狂离奇的展现，并且他成功的将这种恐怖和怪兽电影相结合，让埃尔默这个怪物成为了对于现实毒品的隐喻。男主角在埃尔默的控制之中失去了女友、生活，最后是自己的生命，也象征着毒品对于大众的荼毒。那么大家觉得脑残这部恐怖片如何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那么我是纯洁上校，我们下期再见，拜。